这是一代妖后慈禧出殡的真实影像。国外摄影师混进送葬队伍，貌似拍下了全程，纸糊假人犹如阴兵开道，7000多人抬棺，上万人下跪。出殡仪式整整用了1年时间准备。然而，就在送葬途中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：棺材里不断流出红色的液体，还散发出阵阵恶臭，引得围观的百姓纷纷作呕。难道是尸体腐烂了？20年后，棺椁被人劈开，慈禧犹如活人一般，丝毫没有腐烂。可是为何在出殡当天臭气熏天呢？血染棺椁，难道是遭到了天谴？慈禧作为清末最有权势的女人，生前不顾国库空虚，大肆挥霍，死后也要把所有的财富带走。慈禧出殡当天简直是万人空巷，大家都想看看一代妖后的葬礼究竟有多奢华。还有不少摄影师准备记录下这空前的盛况，然而他们都被揪了出来，并被关进了监狱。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是，一个外国人混到了送葬队伍里面，将整个送葬场景记录了下来。数以百计的纸糊假人坐在马上，他们手里拿着武器，一个个小的十分诡异，活灵活现的模样，犹如阴兵开道，场面令人毛骨悚然。据说当时送葬队伍的人数高达7000多人，文武百官齐齐到场，送葬队伍的豪华程度简直是史无前例。然而紧接着人们就发现，慈禧的棺椁上不断有红色液体滴落下来，还散发着阵阵恶臭。有人说这是上天对慈禧的惩罚，生前贪婪成性，死后就该如此，臭气熏天。可就在送葬队伍准备将慈禧的棺椁送进地宫时，刚才还晴空万里的天空突然电闪雷鸣。有人说这是慈禧违背祖制，上天的警示。慈禧太后的陵寝豪华程度丝毫不输紫禁城，金叶子就像是不要钱的往墙上糊，墙壁上命工匠雕满了精美的图案，汉白玉板在地宫中随处可见。其实慈禧的陵寝一开始并没有这么宏大，在当时咸丰帝的定陵完工以后，根据清朝的陵寝制度，慈安和慈禧2位太后的陵墓需在定陵附近选址，并且只能建一座皇后陵。慈禧听到这个消息以后十分愤怒，就连妃子还是一人一个原寝呢，难道他们还不如一个妃子？慈禧太后直接修改了陵制，命人修建了2座皇后陵。后来慈禧把握朝政，她觉得自己现在可不一般了，陵寝怎么能和慈安那个女人一样呢？慈禧为了压慈安一头，也为了彰显自己独特的身份，几乎将整个陵寝拆了重建。然而这一切在20年后却让她自食恶果。一代妖后慈禧生前极尽奢华，死后却沦为了笑柄。纸糊假人犹如阴兵开道，7000多人抬棺，上万人下跪，却在送葬途中意外频发。棺材里不断流出红色的液体，还散发出阵阵恶臭。20年后，棺椁被人劈开，慈禧犹如活人一般，丝毫没有腐烂。可是为何在出殡当天臭气熏天呢？那些血红色的液体究竟是什么？慈禧生前为自己的地下宫殿做足了安排，可她怎么也不会想到，在她长眠20年之后，自己墓葬中的宝贝竟被人惦记上。借着军事演习的名头，孙殿英带着军队大摇大摆地来到了清东陵。当初慈禧的陵墓修建完成以后，就命人将所有的工匠给杀死了，为的就是避免死后墓葬遭到盗掘。但是孙殿英一行人直接就来到了金刚墙外，只要打通这堵金刚墙，就相当于打开了地宫的入口。这是只有当初修建地宫的工匠才知道的捷径。当时竟有一名工匠意外活了下来，再次施工的时候，一个巨石不小心砸落了下来，将一个工人砸得浑身是血。负责的大臣怕慈禧听说以后觉得不吉利，到时候会怪罪，于是就偷偷地将人给扔了出去。没想到这人命大，竟然活了下来。孙殿英也不知道从哪打听到了这个人，从他口中得知这个地宫的入口。眼前的金刚墙坚硬无比，士兵们费了9牛2虎之力都没有将其打开，无数的珍宝离他只有1墙之隔。孙殿英一气之下，命人用炸药将其炸开。随着一声巨响，眼前的景象将在场的人都惊呆了。墓中的陪葬品差点闪瞎了众人的眼睛，其中正中间摆放着一具血红色的棺木，更是价值不菲。
整个棺材使用的都是顶级的金丝楠木，据说是当时慈禧命人从云南拉过来的，花费了好几个月的时间，光外面的这层红漆足足刷了49遍，而且这具棺材集结了全国最有名的能工巧匠制作的，一旦封上，棺盖和棺材紧密结合，根本就找不到一丝痕迹。孙殿营一行人找了半天都没有发现打开棺盖的方法，最后直接命人拿斧头将棺材给劈开。所有人都被眼前的景象吓到了，下葬了20多年的慈禧竟然复活了。她躺在金银珠宝之上，面色还有些许的红润，就像是睡着了一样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慈禧死后有多惨？出殡时棺材里不断流出红色的液体，还散发出阵阵恶臭。百姓直呼这是慈禧遭到了天谴。20年后，孙殿营炸其陵墓，劈起棺材，才真相大白。那些红色的液体究竟是什么？孙殿营又从里面盗掘了多少奇珍异宝？慈禧的面容历经20年依旧完好如初，一开始还以为是诈尸了，然而很快他们就缓过了神，一个个露出了贪婪表情。慈禧头戴金玉凤冠，头枕翡翠荷叶枕，在慈禧的身下还摆放着厚厚的一层金银珠宝，光珍珠就有1万多克。一名士兵壮着胆子将手伸了过去，从慈禧的口中偷出了一个珠子，顿时就将整个墓室给照亮了。仅这一颗夜明珠就价值连城。随后士兵们纷纷伸出了贪婪的爪子，甚至还将慈禧的尸身扔了出去，将棺材里的珠宝玉器、金银首饰洗劫一空。慈禧的棺椁里面没有丝毫臭味，反而散发着阵阵芳香。那么出殡当天的恶臭又是怎么回事？其中有一种说法，就是在慈禧出殡的时候，送葬队伍中有不少的马匹，吃喝拉撒都是露天的。况且整个送行队伍一共行驶了5天，根本就没有人清理这些马，那气味想想都难闻。而棺材中流出的红色液体也不是慈禧腐烂导致的，毕竟古代已经掌握了多种尸身防腐的手段。在慈禧死之前，他就命令李莲英购买了大量的香料，为的就是防止自己的尸身散发臭味。李莲英看到了里面的商机，将那些优质香料偷偷换成了劣质香料。慈禧的棺椁放置了1年的时间才下葬，里面的劣质香料和空气中的水分发生了反应，随即就产生了红色的液体。而慈禧太后生前坏事做得太多了，整天只知道奢侈享受，洋人带着枪炮都打过来，她还想着过自己的60大寿，拒绝给北洋舰队购买枪炮，转而全部花在了自己的大寿上。老百姓这才会以讹传讹，说慈禧这是遭到了天谴，从此臭名昭著。不过说到底，对于慈禧最大的惩罚，莫过于孙殿英盗掘她的墓葬了。不仅将里面的陪葬品洗劫一空，还将慈禧的尸身随意丢弃在一旁。如此贪婪的慈禧，怎么也不会想到最后会落得一个毁棺抛尸的下场吧。